赖老师怎么观察？我想哈，就是说现在这个发展的确就像说那个在之前，例如说在三四月的时候，当包括说那个罗斯福号航母它不是染疫的问题，然后也的确在那个整个西太平洋的那个巡弋上面，美国就剩下美利坚号这样一个两栖攻击舰，它的这个战斗群在那边兵力相对薄弱。那我们就看到中国它不仅在台海哈，那就说三月就开始在台湾有非常多的这个骚扰，同时它在四月还搞出一个什么这个叫做碧海2020的这个他们叫做维权演习啊哈，维权任务。那个不仅把这个在三月的时候就把日本的这个驱逐舰把它给撞伤，然后还那个撞成那越南的渔船哈，那还去威胁包括说马来西亚等等这些的地方。那但是等到这七月，嘿，美国开始回来了以后，特别是美国就开始那出动三个的航母群，其中两个航母群还两次进出南海等等。那在这个时候忽然发现老共啊，他之前讲了很多东西啊，他说什么要那个对付美国或者是怎么样，发现他夹着尾巴跑啊，他就开始去回避这个美国的这个的那个军队哈。然后现在开始又出现就是说，哎，那有一个说法就是美国现在就是想要去那个找机会要那个对老共开战哈，因为他们讲说川普他可能选举那个选情不好，所以想要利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强化他自己在美国选举上面的那个获胜的可能性。所以他们现在应该怎么样呢？要有战略定力，要有战略耐性，一切等到十一月以后再说。但我觉得这个说法比较像是怎么样呢？像是说啊，他为了自己现在那看到那个美国的军队过来夹着尾巴跑哈，来找一个借口，就是说我现在我暂时那个不要因其风哈，那因为我有战略那个耐性，我并不是打不过你我先跑掉，我是因为我有耐力，我知道说你的计谋是怎样，我就先离开，我识破你的东西。但实际上我觉得完全是相反，因为他基本上是掩饰他自己本身能力不足的问题。但另外一点就是说哈，我觉得现在在讲到那个军事上面那个部署里面哈，那个特别是那个 Asper 他在好几次的那个演讲里面，他除了提到说他因为应该是在两个月前他有提到他在这一年他有什么样的成就之外，另外他也多次提到就是说中国要怎么样把中国视为美国现在整个军队他的那处理的那个最优先的顺序。所以说美国的确他现在所有的这个资源上面的投放以及他在那个资源上面的准备来讲都是以中国最优先。那在这个地方来讲就出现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就是说美国原来他在那个冷战的时候是以这个苏联对抗苏联为主，那即便是在冷战结束了以后，他在欧洲那个地方对俄罗斯那边还是投下他相当的兵力。那但是呢，一方面是说那个冷战结束以后对欧洲的威胁已经不是那样的那么明确了，二方面是在于说啊，美国和欧洲特别是德国之间的关系啊，现在因为德国他在国防资源上面投入似乎没有美国他认为的有到位的这样一个状况。好，美国现在大概在两个月前川普忽然讲说我从德国撤军，然后德国很生气，然后有一些的那个内部也有一些讨论，就是说你怎么可以这样不跟德国讲。但是后来发现怎么样呢，他从德国那个所谓德国撤军以后再把一部分的部队移防到波兰，那刚好现在庞佩奥他仍旧在这个他这次去整个中东欧的访问里面，他去捷克会去那个斯洛伐克，他也会去波兰这个地方，也会谈到这样的一个东西。但另外他也把一部分部队怎么样移到亚洲这边来，所以说美国他是在削减他在欧洲那边的存在力量，加强他在印太这个地方的战略的一个据点。那所以说我觉得现在的一个发展来讲，就是说那老共他也不是没看到。那另外一点比较有趣就是说，当我们在讲到说这个老共他现在释放讯息说我现在一方面直接对美国讲我现在不会那个主动对你开第一枪，可是我们又看到在那个中印边界里面，那个是老共他先出手攻击啊，而且出手攻击是怎么样呢？刚好就在那个西部战区的司令官刚到没四天就发动这样的一个那个方式。所以我觉得就像主持人在早先的疑问就讲说，老共他是不是只是不对美国发第一枪啊？是啊，美军以外的人他都没有说他不会主动开火，所以说你看像对印度他就先开火嘛，那个后来发现就是说老共的确内部有人是认为说他要借由对印度这样的一个强硬的姿态来警告其他的国家，例如说东协的国家甚至包括台湾在内，老共可能会做什么样的事情。那现在美国也不是笨蛋啊，他也不是没看出来，所以说他才会强调说我在这边 commitment 是怎么样，你们在这里面的那个可能动向我这边要怎么样去处理，包括国会例如说前阵子台湾防卫法或者是那个保护台湾那个防止被侵略的法案，这两个东西都不敢被拿出来。前一者是强化美军他在这边资源上面投放力量，后者是强调说美台之间要怎么进行联防的作业。所以说我觉得现在啊，老共他的那个作为和那个美国之间的反制啊，这个部分还是会持续下去，但是老共现在应该是想要因其风。好，我们稍后回来。